这是母狮和野牛的巅峰对决。母狮已经成功锁住了野牛命运的脖颈，但它显然不想就这么成为狮子的美餐。野牛一直都在拼命的反抗，试图挣脱开狮子的束缚。在没有同伴的救助下，它只能靠自己。然而，母狮并不会给野牛挣脱的机会。母狮死死咬住野牛的喉咙，不给它任何喘息的机会。野牛作为非洲5大兽之一，它有着一身的蛮力，而且头上还配有锋利的犄角。只要野牛能找到机会，绝对能将母狮4个透心凉。野牛不断地晃动头部，把母狮强按在地上摩擦。母狮单挑野牛风险巨大，一旦被野牛挣脱反击，后果也是相当的危险。但是被咬住喉咙的野牛就好像被拿住了命脉，加上母狮一直都将身体倒在地上，借助身体的重量牢牢控制住水牛头部。